让我试一下啊，关了客制化是否流畅？还是听着挺好吧。我跟你说，你那没流畅不了，太我两辆车而已。阿傻，你不说话没当你是哑巴？我两辆车，咱们开始维持。流畅。继续撞路灯啊！我看哪位勇士在撞路灯坏了，刚才我就被撞了。哎，你开回家去了吧？快点。没有开回家车啊，怎么就又开回家车了？今天呢？来举报我，我开回家错，举报我。阿拉，用你的菜鸡技术说你开挂都没人信。我这技术需要开挂吗？这么牛逼？不，你没听懂我说话的意思。我这一哎哦，就是开了挂一样还是菜。我跟你说，我开了挂以后，我谁都搞，我就搞掉了。哎，这原厂车还没有我改装的好开。感觉比我刚才用客的话舒服多了。流畅个鬼！当然两边一样，不是我两边一模一样。流畅，流畅什么？我有别追吗？啊！撞了！哎呦，不是很流畅吗？怎么撞的来着？我没有哎呀，就快只能这样。这怎么撞一下直接第14啊？我的天，这起步！哎呦！哎，妈的！你看你们翻不过来了吗？你好像翻不过来了，我不管，肯定能掉。哎，你看，用那原厂的立马就翻过来了，一波。记得拉我，么么哒。狗哥，你的青春。狗哥的青春。狗哥，你的帽子。帽子接好，狗哥戴好不？狗哥帽子收好。我叫魏迪江。江江，周围的小二要亲你是吗？我周围的小二要亲你是吗？这跑的服了，你说这玩意儿？哎，流畅！哎，他怎么扣四掉？哎呦，这谁还死了？悟空好像是。再见。流畅呀，我追回来了。玩的流畅呀，真的是。妈的，我不流畅。谁不流畅？现在。完了，我也撞树了。是要撞树，超不流畅。是要撞树，但是我刚磕了树枝。原厂车超不流畅了，还没有我干净呢。对，因为我感觉挺好挺好，比我刚才舒服多了。我刚才真的选错车了。好了，感觉。我改了之后，我没改之前第一圈一看没转，改了之后，啊不，没改之后那、这个。你们在玩自动组吗？没有没有，我们在玩狗哥。啊、对，我们在玩狗哥。这话说的一点毛病都没有。这话说的，没毛病。没毛病。毛病。那你大爷！这恶魔强有夹击吗？哎呦！哎，这怎么磕的？没磕好，完了。机器，狗哥死机房里车呀！跟我没有，好吧，跟我一丢就关机了，没有。嗯，还夹机呢？夹机都出来了，我怎么还两圈呀？注意延迟啊！注意延迟啊！我说啥了？第二圈可能是。好像我看出 bug 的有点多啊。我也很流畅啊。你不是上树了吗？刚才。上树了。我上树了，不是。刚才狗哥说他也上树了，都骑到树干子上去了。没。大猪上树是日常。你赶紧被上树。大猪被迫上树。又上树。不流畅了，是因为吃变形了。二十七，你快奶狗哥，二十七，他第一。没用。狗哥奶死狗哥。奶死他。奶我没用。来，翻个车，狗哥。我就说没心奋劲，我一手就一射手，然后就没了。别说还真有心。能不能哥这样？阿达，你个菜鸡，被我超了吧？你个菜鸡，跟你菜鸡。一会儿你必翻车，我跟你讲。你再翻，我跟你说。
我失误那么多，我都对追回来。说他不该说的话。我真的。完了。完了吧？你完了，你死了。哎呦！完了吧，翻。呀！哇！我也翻了。哎呀，快了。我的嘴开过光了，我这个不能奶。果哥不好意思，果哥这两天我的这个奶贼多，我跟你讲，言出法随的那种。你那天那个金世基店奶完我就上墙，贼可怕。那你手残，你怪我喽？就你奶，你活该。对你活该。还开玩笑了，开玩笑。滴滴怎么车这么快？滴滴，我不知道，我还飞出去了嘞。难搞，完了呀！哟，阿傻，又抽你了。可以跟人家玩。他这时候他不是蹦子了呀。嗨，砍了，砍了，砍了。好，阿傻准备上树啊。上你个鬼头！我上。好，阿傻上树了，悟空死我脸上了，悟空没上树，不是不，悟空是这是属于没上树，就上树不成功，然后死了。这图开两圈欢乐的，一圈没节目效果。他单开图得了有节目效果。雅姬掉，你掉，掉。我买这家伙死车了，我的车说实话已经破损了。哎，为什么？我们也撞那个。起爆起爆！完了，又开始滚了。五哥在脚刹车，我脚定金了。又追到第六了。看错人了。玩着干了，你没了，狗哥。奶，谁奶你了？你自己手残，你没了，怪我们奶了。你说你这个糟老头子。我前面那个谁啊？第六啊，第六啊，兄弟，白色的。我，哎，老，你要老六啊？万年老六。对呀，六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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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又没了，又没了。六，就是这么高。又有啊。没六呀。哎，谢谢各位大佬。六六六六